北南表里亚新风对看到七爷八爷出巡，北管县社、台北潮江临安社都举办活动，后边将体验这大山红仔安怎拍，脚步安怎打。蔡观众朋友自回来看麦。腰的摆动有吗？有，手有在摆，然后再看手有在摆，手有在摆了。派米勒家打脚步，最近来体验七爷八爷出巡的时，脚步安怎打。北管县社、台北道江临安社举办新种的米勒家体验活动，伫6月份2个礼拜的休困日，招大人囡仔来试看卖。现场上少年的，阁有4岁的囡仔。因为阮囝足介意迄七爷八爷，所以就带伊来遮，佫有看到些体验啊。伤痛，有够热。我唔知咱会遐冻着。外口的七爷伊的手吼较短，啊，阮这七爷是照临安社吼老祖的伊的手骨的这个角度吼来做。后面将体验的米勒价10公斤，不过真正出巡的新种是有30公斤重。台北临安社的新种传习计划，除了新种的米勒价体验以外，也了解临安社的历史，了解社内两尊全台唯一登录做文化资产超过150年历史的七爷八爷，也互大家认捌成风爷。咱七爷八爷吼，因为为清朝到今嘛已经153年啊，所以咱看咱八爷顶头的这眉毛吼，拢落了啊，啊食这香的嘛食足济啊，所以咱七爷八爷吼，咱七爷八爷拢是乌色的肉底吼。另外，伫旧历5月13、新历6月30的迎新红，临安社也招大家来拜香案道，做阵迎新红，做伙延续这个有100多年历史、丰富地地的台湾传统民俗。记者郭文曾春游台北报道。